是福三郎，你没有满身的铠甲，跟着我也能勇闯天涯。这里实在太漂亮了，相信我，真正的美丽就在中国。我正乘船行驶在湘鄂渝交界地带的油水河上，去往此次探险求生之地。本期节目我将去往原始森林，进行为期81天的冬季荒野求生挑战。油水河沿岸森林密布，动植物资源丰富，这将是一场疯狂的挑战。在充满未知的荒野，将考验我在严酷的条件下是否能生存度过81天。这里风景虽然秀丽，但是迎面的寒风告诉我，此次探险求生并不会好过。开船的安大哥告诉我，从这条干枯的河流就可以深入原始森林，我的冒险就从这里开始。再见。拜拜，再见。接下来将我独自面对。我需要沿着峡谷继续向上，这里坡度较陡，落差较大。我选择平坦的地方，脱掉衣物，进行此次的求生挑战。这条峡谷两边犹如刀劈斧切，这里并不适合安营扎寨。我沿着峡谷继续向前，看能不能穿越峡谷，然后到达这种地势平坦、山的坡度不这么大的地方。这一包是我此次携带的所有的装备。这个小袋子里面充电线，一个充电宝，一罐盐，带了一把刀，我仅有的防身工具。送我的船家说过，这片森林里面有黑熊以及豹活动的踪迹。电脑这边还有一个信号加强器，电脑用于我这个数据的储存，还有一个移动硬盘。当我稳定下来，有丰富的食物了，我就可以把素材做一个初步的处理，然后找到只要有一点点信号，我就可以用电脑连这个信号加强器，把素材传给我的剪辑师。这是一块太阳能充电板。锂电瓶，无人机，下阵雨了，我得把装备收起来了。电瓶、无人机、太阳能板，4个GoPro，还有新买的夜拍。然后各种充电的线、电池，这个是收音器。天崩开局，还好这里有食物，可以勉强的避雨。内裤就不脱了。以前武陵山求生，前面10多天没穿内裤，下面都搞肿了。
这次我增肥了，记住我现在的体型。此次荒野求生是一场充满未知的极限挑战。为了坚定信念，我决定稍依明志，勇往直前。我本来挑到一个晴朗的日子开始，但是没想到刚进来就下了雨，一点信号没有。现在雨停了，但是温度降得超级快，继续前行。很甜，这个太消耗体力，包太重了。这野果可以补充一下我的体力。寒梅是蔷薇植物，叶子大概呈心形，边缘5到7处浅裂，背面密布绒毛，果实富含维生素。在野外其实很难一次弄到填饱肚子的食物，所以哪怕一点点也不能放弃，可以少食多餐。我可能得换一种方式。本身沿途搜索困鱼潭，但是一无所获。灌木里面可能会好走一些，最主要收集做衣服还有鞋子的材料。负重踩在石子上，太酸爽了。因为这里森林茂密，很厚的枯叶，感觉还不错。只要不踩到尖锐的荆棘，还挺不错的。接下来，边前行边寻找制作衣物、鞋子的材料。不知道为什么遮了一下。现在奇痒难耐，真正的考验才刚刚开始。现在有点荒野的感觉了。这棵树超级巨大，然后后面现在开始都是大树。我的脖子。这是一棵巨大的野酸枣树，现在冬季到，果实已经脱落。如果是秋季发现这么大一棵野酸枣树，处理一下这个，直接树下搭个庇护所都可以躺平。这片林子原始古朴，而且只刚深入一点点，树木就特别巨大。我现在有点兴奋，因为我不知道未来会遇到什么。这里有棵棕树，这儿也有一棵，然后这边也有一棵。棕树我把它叫做希望之树，它的树叶可以拿来盖庇护所，防御性很好。然后它的棕毛可以做火绒保暖，然后棕树芯可以吃。我准备临时用它的叶子做一个蔽体的衣物，然后做鞋子，便于行走。到时候再收集合适的材料，
做保暖性的，因为我要面对霜降期以及下雪期。材料已经收集好了，把它处理一下就可以编织衣物了。像这种茎秆很硬，所以要把茎秆弄下来。冷的我都想蜷缩到一团呢。材料已经准备的差不多，收集点藤条。草衣也算完成了，我得加快速度做鞋子。不做鞋子，这河道太难于行走了。今天算经历的很多，早上天气不错，然后中间下点小雨，然后冒着寒风收集材料做衣服，现在又出点太阳。先确定脚的长短，留着嘛，大概40公分。OK， 这比脚的长度长个6、7公分就可以了。终于完成了鞋子。虽然棕衣的衣服防寒性低，但是可以避免被刮伤，鞋子的作用最大。这样一围，剪辑师的事情少了很多。赖斯，求生之路现在开始。